台湾被称为福尔摩沙，是美丽的蓬莱仙岛，而位于台湾东南部的台东，过去因为有原住民的守护，加上交通不便，没有重工业的污染，保持了自然生态的原始面貌，加上长达176公里长的无敌海岸线，于是在媒体报道中出现了许多冠上台湾最美称号的景点，例如台湾最美车站、台湾最美高架桥、台湾最美的野溪温泉等美景。这些爆红的景点大多有无敌的美景，但是其中有一个爆红的点，却是位在乡僻巷弄中不起眼的铁皮屋。这个位在池上超过50年的豆皮店，每逢周末假日汹涌的人潮，真的会让人怀疑是不是金城武在这里举行签名会。他就是池上大埔村的大池柴烧豆皮店，想要尝尝豆味十足的豆香，每天要赶早，因为常常中午不到，门口就已经立起了全部售完的立牌。你们昨天就来，然后没有吃到，没有买了，没有吃到，所以今天已经卖光了。昨天，今天又专职又来。只剩了最后一块，这两个是记者。尤其两代的一家人，除了老板娘较会说话外，老板和第二代的儿子其实都不善言辞，平时只专注在豆皮的制作，会聚集这么多人气实在不简单。除了爆红的金城武术带来的观光客外，超过50年的老店因为坚持手作及品质，才有今日的光景。以下的记录就是近10年来几次的访谈记录。你说你23岁开始做？对啊，就二十出头就开始做，所以当兵没有就做23。啊，所以安尼做安尼50年了，50年了，对啊，现在73了，这无简单嘞。我都把你们家定理的。哎，他负责了一年吃饭，他。迄阵为什么是安尼？敢有可能？是你开始，也是恁有完了爸爸妈妈有亲戚做这個我？我爸爸全家人都搬过来做。啊，你爸爸本来也在做这个啊、哦？我妹妹。他爸爸做老板，是他做比较慢。不会做了。他爸爸不会做，不会挖。爸爸当老板。他爸爸真正的老板，他不会挖豆皮的，管钱的啦。他只负责收钱而已啦。送货。这恁狗怎么一个呀？我爸爸还健在，就是一些。跟我妈妈同年。92。我看你工作的。拍了这个实在很害羞了。不会的。所以做这爱真羞嘛，所以开了。让我夏天点做哦。今天快要夏天，春秋还好，就夏季正常。夏天跟冬天，它煎蛋的时间嘛，差不多也是跟我无同。冬天也较慢了吼。会怎样？伊咧煎安尼啊，会不会比较慢？是不会啦，现在蒸汽强厉害啦。哦，主要还是蒸汽啊。原动力是锅炉，蒸汽炉。像你。用木材是因为是讲安多我那性也是有什么原因？人家说柴烧的比较好吃。啊，所以你的特色有可能是我那这种柴烧出来的。所以你一开始就是用柴烧的了，干巴气柜。我烧草根，改自动锅炉烧柴油。烧掉两个自动锅炉，啊，油贵了就才又才干烧木。哦，还好我们这里有那个飘柔木可以剪，那个人家不要了那个。很贵啊。
就点来，早上也点来一台，一台1500小小台的。哦，所以这个是要豆浆倒进去，然后再煮，然后再开始。加了，那是这边打过来的啦。做这技术性会不会很高啊？还是有一点，是啊，一般人哪里有那么多？嘛是还哦啦，你看这浅不是？你看到哦，对哦，我以为很深呢。没有啦，没有那么深。大家也是以为那个外壳就是很深。早上2点就要开始哦。对啊，就起来坐到现在。所以你起床就变成只要点我都要起床啊。老板，两块给我的。哦，那个是我的，哦那个、右边是我的，你的是，你还要豆皮哦，等我一下。啊，还有豆皮啊？不是，他还要那个豆包。你要回屏东嘛？哈。哎，回屏东。这边还有锅，还有酒没有啊？你这是咱池上的特色呢。我跟你说，我这边是十大景点之一，因为就人要来看。别大屏东啊！你好，我大屏东。那、啊、你怎么知道这里？哦，是看那个朋友介绍的。哦，朋友介绍啊。还有网站看的。啊，所以今天也是第一次来吗？还是以前有来过？第一次。我朋友来过，第一次来。朋友上上次上个月来就有 po FB 做豆浆，煎一煎就好了吗？哎，煎一煎就可以，豆浆再去煎，或者是你要炒九层塔也可以。炒九层塔。九层塔哈，你最好不要用包的，你就切一切哈、哦。用炒的。豆包也切一切，和在一起去煎，超好吃，很香，很好吃。哦，你今晚用九层塔，近景不用用香菜。有，那个香菜很贵的时候，我用九层塔。那豆卷菜也好吃，我煎给人家吃哈，我是九层塔哈，把它豆包煎好，那个九层塔就炒一炒，就炒又要炒大才不会不好吃，就放在豆包上面也很好吃。如果是说你要豆包切一切，九层塔切一切和一和，这样去煎也更好吃。可以，很好。你香嘞，你刚才没有闻啊？我没有闻到。我帮我拿一斤一斤的、啊。我下次来再拿，下次在池上国中做的时候。好香哦！好香，你闻看看。以前都无够卖呢，限量的。如果是你昨天前天的话都没有，一包都没有，这样都卖光光。所以这拢是兄弟兄大茶，兄茶嘿，兄茶。哦，这个飘龙木要最多啊！这有的是全年88的，还有去年。所以兄大茶那都好。平常你木材那就要去买了。木材买的嘿，人家会再来。哦。这都去年。风灾的，也是要买，不是自己去捡的。这个它是一片。你不是它比较温和啦，如果是瓦斯还是自由哦，它可以。它那个比较快，速度比较快。
那速度越快就越快越好。哦，越快越好。因为我食材在增长，工时在增长。所以像你这样一天的产量，其实大概数量也都几乎差不多都固定了。就是泡黄豆的那个量去抓。啊。不计成本，对不对？就是黄豆做多少就是。那请问你们的黄豆是用有机，哎，就是有基因改造的黄豆吗？哦，现在全部都基因改造。有没有做非基因改造？没有，没有，因为它的豆子来源比较少，而且成本比较高。像你那些木头啊，如果因为刚好这一年都有漂流木，所以有漂流木可以捡或可以买。啊，如果在之前呢，就是要跟木材行人家锯下来那些，还是怎么样？之前就有漂流木了。好好好，那漂流木就之前不是发到风灾了，之前就有。哦，之前就有。它每年台风它多少都会留一些下来嘛。嗯。还有，如果没有漂流木，就有刷茶。哦，上茶。这漂流木是不是你们自己去捡的？就人家捡，然后来卖给你们？嗯，大部分。哦。这个有在加热吗？还是它自己冷却，然后就这样哈？要加热啊。要加热，也是有加热哈。有啊，应该需要。应该需要，那你是什么时候跟着接？还是你也从小就跟着？嗯，国中之前都有接触啊。当兵现在大概30岁没来了，当兵是当26岁了。哦。外面有工作。所以你做出来这些主要也有销台东的嘛，台东他们也有。在产地的。大概都是我们慈善观瞻吧，哈。花东都有。这么安尼生意，以前就真好啊，这么伤过好，没有啦，做不完。这个我不得啦。所以这产量就是固定的，这嘛无法度。对，没有办法啊。没有办法做多少了，因为这个手工的，手工的没办法做多少了，就是要赚钱还是限量啊，赚不到钱啊。就是因为这个工很多了哈。一天是没有办法做到多少的，就是这样。你要算再多也没办法。其实这个盐哦，你去炒菜哦，感觉吃着袂惊健康。哦，口感你看较好安尼。哎，我是干锅，别人拢嘛无做盐。嗯。啊，有人嘛买做盐，我就不免加做啊。嗯。我是做了尔啦，无够咸啦。是，无阮像安尼有诶，种安尼煎煎诶，就安尼。诶，有人就安尼煎着吃，顶内底拢无咸，安尼较无好食。这其实连安尼酱就可以吃了嘛，如果。对对对。你这个包香菜鸡煎很好吃。有啊，你进前有加，你有加。有包过吗？有啊有啊。有啊。嗯。啊，但是你香菜要放点酱油，会比较香哦。酱油。对，香菜那边放点酱油。哦。啊，如果你要配饭哦，这个不够咸。香菜那边还可以放几粒盐巴。嗯。啊，酱就很好吃。嗯。煎香菜一定要放酱油，会更香更好吃。如果你不煎香菜你就切开来，切一切，跟那个刀段茶切一切，然后拌一拌，然后再去用平底锅煎，给它金黄色。爱吃辣就一个辣椒剁一剁去拌一拌。那如果不要吃辣椒，你就煎好的时候火关掉之后，火关掉以后然后你再倒一点点酱油，再吃起来呢，加点酱油那比较香呢，更香，给它提味更香呢。蛮 Q， 嗯 ，Q 又嫩啊，嗯。哦，所以你这个是用电锅下去？不是啊，我是光用电锅煮的。这不是用蒸的，这是用冲的。来，你讲看。冲的。豆皮店早期所谓的豆子都是以基因改造的为主。面对顾客对健康要求越来越严格，
豆皮店后来全面采用飞机改黄豆，老板娘说明了其中的原因。现在是飞机改的，我飞机改已经做六年了。那你那时候为什么会想要做飞机改？因为那时候刚开始哈，飞机改的时候是一半一半，啊一半一半。可是人家会讲说，啊你这个是机改的还是飞机改的？会好像会有一个怀疑、质疑的那个感觉啊，哈，会这样问啊。那后来我就想，慢慢的就全部给它改掉，我就不要做基因改造的，因为让大家相信这样哈，这样子。不然一般的话，他会讲说，啊你这个到底是还是不是这样？会这样讲的，会怀疑啦。我就不要让人家怀疑，然后我就全面改掉，这样，哎、啊，你就不会搞错了。对、啊，这样就很明确。对，因为现在很多人也很注重健康，对，他们也希望是飞机改。对，我已经做六年飞机改的了。啊，飞机改它的成本就是比较贵、啊，比较贵啊，比较贵。对，黄豆是比较好，比较漂亮。以前我二十几年刚到台东来，就跟我们那个师姐。来这里，他就说这是台湾最好的豆皮哦。现在游客又更多啊，那你们还是你们就夫妻，然后你儿子媳妇、啊，所以你这样忙得过来吗？因为有时候我看他排队排得好远，那个这样怎么办？有请两三个人呢、啊。我老公也退休了、啊，那么老了，80岁了，我也该退休了，我也71了、啊。所以有请人来帮忙、有啦，有请人帮忙啦，就固定在地的了。因为这手工的哈太多工了，我没有用机器啊，所以没有请人是忙不过来的。